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阿豪 ATH。你们有没有遇过一种情况，就是你中学很喜欢的一个女生，然后最终你们没有在一起，10几年过后，你在路上遇到她，那个心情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我曾经就有类似这样子的感觉，看到还是觉得很喜欢，可是知道已经没有办法再拥有了。如果要拥有的话，需要付出蛮大的代价，例如要很多现金我讲的不是人，我讲的是我身边这一台 Honda Civic 第8代。在影片开始前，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 的话，赶快跟它订阅起来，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部非常好看、非常精彩的影片了啦。OK， 今天没有错，我们就是要来讲我身后这一辆 Honda Civic 第8代。Honda Civic 我有拍过，但是第8代的那么经典的款式我没有拍过，就真的太浪费、太打玻璃了。OK， 这辆 Honda Civic FD 呢，是我跟一位跟我一样是驾 Subaru 不是驾 Toyota 86的朋友借来的，这辆是他之前的街车，是已经卖掉了，所以在他革名之前呢，我先跟他拿来拍一拍啦。然后这一辆 Honda Civic 第8代在外观方面，相信在看这一集影片的任何一个人都已经在马路上看到不要看了，毕竟这一台车是2000年后期的车型然后 bumper 当然它已经换掉了，不是原装的那个 bumper。我相信很多人在路上看到这一款 FD 呢，是已经改成了 FD2R 的 body kit 因为 FD 改 FD2R 是比较不明显，好像第10代 Civic 假如改去 FK8 就很明显有差别尤其是一个长尾一个短尾。但是在第8代的 Civic 从普通版改去 FD2R 那个改装成本就会稍微比较低一点点但是它有它自己的风格，它并没有把它改成一辆 FD2R 的 pattern 好，我们从车头这边开始讲起这一款车虽然经历了10几年的这个岁月的洗礼但是我还是觉得这个外观是我很喜欢的一个design。想当年还在读书的时候看到这一个车的外观哇老喂，我真的超级想要去弄一台。就算现在的收入比之前好了，但是想要买一台 FD 也没有那么容易，因为现在的价钱落在大概5万块上下。虽然是5万块上下，你听起来好像 Myvi Persona 这样的价钱，但是大部分情况下是很难通过银行贷款只可以买现金或者用其他管道贷款，那个利息就会很高啦，你知道了。这个就好像我刚刚讲的，多年以后在路上看到，还是有很喜欢，但是也没有那个想要去拥有的能力了。这个车头灯呢是 reflector headlamp， 当年还不流行 LED 然后这个车灯的壳有点黄黄这样子哇，就有那种 JDM 的味道但是其实不是故意的这个车灯黄黄这样子是因为它有粘了那个冰灯，晒久了过后就会这样子。这个要尽快处理不处理的话很快就要换灯壳了然后这辆车我很喜欢的一点相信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但是这一辆呢，它就把我喜欢的这一个点变明显了，就是 bonnet 看到吗？它是集中在正中间的，旁边2个 fender 呢是上到我们平时 bonnet 的位置这边，整个从车头这样看过去就会有一个宽体的错觉。我觉得这个 design 在当年这样看起来真的很厉害，很好看但是现在的 Civic 已经没有这样子了然后 logo 方面这个车主没有把它换成红色，没有抄袭 Type R。我们来到车身侧面可以看到这一辆车的 side mirror 上面是有一个 signal 灯，然后这边有一个三角镜。自从我拍了几款前面 A 柱有这个小三角镜的车款过后呢，我就很喜欢这个设定。这个等下我们上车试驾的时候再跟你们讲这个三角镜到底有什么地方厉害啦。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rim 呢是已经换掉了，不是原装的 sport rim， 里面的 brake caliper 也已经换成了一个红色的，看不出是什么牌子。车身侧面可以看到一个比较旧式的 sedan 车款的 design， 现在很多车 sedan 都是 fastback。OK， 车尾那边就是直接这样斜下来，但是这个还可以看到有一个屁股这样的感觉。OK， 很多人告诉我他们比较喜欢这样子的90年代、2000年代的这种 sedan 车款 design， 我个人也是比较喜欢这样子的。现在很多车已经变成 fastback 了我个人就不太喜欢啦。OK， 相信看到这个尾巴就会看到一个非常低调的 GT Wing， 有没有 downforce 不知道，但是就会让这辆车增加那个视觉战斗力当然 exhaust 方面这辆
辆车也是有 upgrade 过啦。然后这一台车我们从侧面这样看过去，可以看到它的车身高度是比较低一点点。OK， 因为这辆车的 suspension 车主也是有换过。这辆车的外观大概就是这样子，其实也没有什么好讲，因为路上真的太多了，不可能没有人看过这一款车吧，对不对？但是 interior 就不一样了，我相信很多人看过这一款车，可是不知道它的 interior 长什么样。OK， 一进到这一台车里面啊，直接就是可以看到它的这个 interior design， 尤其是这一粒 dashboard 啊，真的看起来非常的前卫。它很长哎，好像一个桌子这样，然后它是双层式设计的，上半段呢是一个电子时速表，下半段是一个 analog 的 RPM meter， 但是因为这辆不是 Type R， 所以它的 RPM meter 跟它的这个时速表不是红色。然后 steering wheel 方面是有包皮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门板上面是一个看起来很像黑色，但是其实它是一个 deep blue， 比 navy blue 还要再更加深一点的蓝。然后下面的部分它不是米色啊，它是灰色来的，这样子的配色看起来就比较有层次感哦，不会很死板啊。然后 dashboard 上面的 material 很大部分都是 hard plastic。但是我不知道是因为它的 design 还是因为它的用料的确比较好还是怎样，你这样看过去你就不会觉得很廉价很便宜，虽然是一堆的 hard plastic， 然后你花一个5万块上下就可以买到这样的东西了啊，二手车啦。当然如果你现在买新车5万块左右，你买的 Myvi 啊 Persona， 他们的 dashboard 绝对给不到这种感觉哦。然后椅子方面是皮革的椅子，这个皮革的椅子应该是原装的，因为它的颜色也是一个深蓝色。当然因为这一辆不是 FD2R 嘛，所以它是一个5速自排啊，不是 CVT 啊，这个是一个自排车。等一下我们上路体验一下它的压箱反应感觉怎么样。然后它的油门踏板哦，不是一般的那种悬浮式踏板哦，它是一个很像钢琴 pedal 这样子的踏板。我个人觉得这样子的踏板踩下去脚感非常的好啦。OK， 我们来看一下这辆车的后座。既然是 Civic 嘛 ，Honda Accord 啊，下来就到 Civic 了，再下就有 City 啊、Jazz 啊那些，所以在这个定位，它的后座乘坐表现当然不会太差啦。坐起来的感觉，哇，这个 headrest 可以啊。整个倾斜角度啊，坐起来的姿势啊，我觉得都很好。然后中间可以翻下一个 armrest， 上面有2个置杯架。但是当年还不流行这个后座冷气出风口，所以这一辆 Civic 是没有后座冷气出风口的啦。然后它的后座的宽敞度呢，以现在二手价啊5万块左右可以买到这样子的乘坐空间，比起花这个钱买新车来得更加舒适啊，这个是肯定的啦。OK， 既然是一辆 sedan 车嘛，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尾箱表现。这辆车的后箱呢，打开方式是没有电磁阀的，然后打开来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很深的后箱，真的超大，拿来绑架人一定很 good job。好，讲了那么多关于这辆车的 exterior、interior， 我个人是非常期待它的试驾环节，因为这一款车虽然出了那么久，虽然路上那么多，但是我自己是还没有试驾过，也是非常想体验一下驾起来感觉是怎么样的啦。那我们现在就废话不多说 ，Let's go 试驾。OK， 现在就是要来试驾这一辆第8代的 Honda Civic 了啊。第8代的 Honda Civic 跟目前最新款第11代的 Honda Civic 距离还算蛮远的啦，中间隔了第9、第10代。那第11代的 Honda Civic 我之前也是有拍过，我也是有试驾过相关的影片啊，大家都可以点击我影片右上角的这个 link 过去看一下。OK， 在我们开车之前呢，我们通常都会先调整自己的座位嘛。那这辆 Honda Civic 第8代虽然它是一个2000cc high spec 版本的，但是椅子还是用手动的方式调整。OK，steering wheel 方面呢是可以做到上下还有前后的调整。到目前为止啊，还有很多车商他们推出新款车型还是不能做到前后调整，所以我觉得前后调整这项功能虽然看起来不太重要，可是这个前后调整啊，对于驾驶的坐姿来讲，你一旦体验过后呢，你就很难回头了，因为这个正常的坐姿，一个舒适的坐姿呢，真的是会大大提升你整个驾驶体验啊。OK， 这个 steering wheel 我不确定是不是有拿去重新包过皮，它的这个皮革抓起来手感其实还算不错的。这个前车主啊，他是有做了一点点小小的改装，所以这辆车我们驾起来跟当时候原装出来的这一个第8代 Civic 还是会有一点点差别的啊。主要是它的 suspension 是已经 lowered 了，感觉 intake 它也是有做了一点东西，我好像可以听到一点 intake 的声音。来踩一下油。这
台车啊，它的这个油门踩下去的时候，那个引擎声跟那个排气声啊，我觉得还算是蛮动感的。不知道外面听起来是怎样，但是在车里面就会听到好像有一点点大声啦。然后虽然这个车主是有做了 lower， 但是其实我觉得它的舒适感啊，并不会很挑诶。可能我没有驾过8代 Civic 的原装的 suspension 啊，但是我觉得现在这一套 suspension 是 OK 的。然后这第8代的 Civic 跟第11代的 Civic 比较明显的差别就是两台车的引擎是完全不一样的。第11代的 Civic 用的是1500cc Turbo 引擎，但是这一台是一个2000cc NA 引擎，是一个 Double Overhead Cam 的引擎啊。好，我们现在要出一段小小的 Highway， 我们油门深一点点。虽然它是一辆2009年的旧车，一台老车，但是它的动力方面一点都不逊色。再来就是这一颗引擎跟它的牙箱的配合，油门一下去，它就很快 sense 到你要加速，它就会退档。一般普通的 CVT 啊，感觉它的节奏就会比较慢，可能油门下去了过后，它会等一下才会慢慢变速，才会慢慢调整到一个比较低档位的 ratio， 让你的车加速起来啊。当然，这个我讲的是一些比较普通、比较便宜的 CVT 车款啦。至于这一种传统5速自排车呢，就是有它的乐趣在，它每一个加档减档你都会 feel 到。虽然现在很多 CVT 的车款你可以靠模拟啦，就是有换牙的感觉，但是它就不会有这种 AT 给你那种直接换挡的感觉啊。然后刚刚讲到 Pedal Shifter 啊，换挡啊，当然这一辆2000cc 版本的 Honda Civic 8代呢，它在方向盘后面也是有 Pedal Shifter。哇，还有一个重点我要讲，就是这一辆车的视野真的非常的好 ，very good。这个镜子很大，侧边也没有什么盲点，没有什么死角，尤其是前面你们可以看到这个三角镜哦，你们不要看它小小个这样啊，它的帮助真的非常的大。那目前 Honda Malaysia 有在卖出的全部车款啊，唯一让我想要拥有的嘞，也就剩下 Civic 罢了。之前那个第10代的 Civic， 也就是螃蟹灯的 Civic 啊 ，sorry 啊，我真的是很不喜欢。即使是 FK8 Type R 版本，我还是不喜欢啊。我觉得整个外形太过浮夸了。第11代的 Civic， 我就觉得它整个外形还有整个 interior 虽然变得比较朴素，但是我个人觉得那样的 design 反而是吸引我的一个点。就好像这辆第8代的 Civic FD， 你不会在它的外观上面看到很多很夸张的线条，但是它就是耐看。所以如果想要入手一台比较有情怀的车，可能有些人不想花4、5万块买一辆 Persona， 还是买 V 还是什么都好，想要买一辆更加有力、空间更加大、尾箱更加实用，驾驶起来整体感觉更加好啊！但是你不要去嫌弃那些老鼠声啊，这样旧的车多少都会有一些 kiki coco 啦。这个声音的东西对我来讲是还好啦，我自己个人是可以接受。所以呢，如果你们不想要花4、5万块买新车，这辆 Honda Civic 8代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当然，我相信它的价格也不会跌了，就是你现在入手的话，你也不用担心它跌价跌很凶，甚至在不久的将来还有起价的可能性啊。所以我觉得花钱买这样的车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配套，但是前提是你的现金要够多。OK， 总体而言，我觉得这辆 Honda Civic 第8代它的整个 interior 整个造工虽然是一个10多年前的东西但是你看门板上面的这些 material，dashboard 上面的这些 material 都没有裂，很平整，也没有皱皱，门这边 material 也不会黏黏这样。你应该知道我讲的是德系车了所以以这个价格买到这样子的车，我个人还是觉得非常的值得。好，今天的分享大概就先到这里。接下来如果有机会我想要体验一下 FD2R 的街车。OK，FD2R 的赛车我是时常在设邦有机会体验但是街车谁有的话，可能可以联络我一下，想要体验一下看是什么样的 feeling 也要非常感谢大家把影片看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那如果你们想要买到马来西亚性价比非常高的音响的话，不要忘记可以到 VEST 的官方网站上面逛逛一下我都会把那些资料细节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那边OK， 今天就先这样子啦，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